加半夜才4则以上，他们有的，我今天早上又在播出大便了，他们有遵守承诺吗？你还要因为他们的抓可怜，因为他们的可怜明天出法子，不赶他们走嘛？他们这个没钱吗？我这个不但要看早上一个路这个去找邻居。大半夜不是要救我吗？陈医生不是又要救我吗？他们这个没钱吗？之前你不是说他们，之前你不是也以为他们没有钱？然后呢？之前6月份的时候，我跟我打工的地方有一点纠纷，然后是谁去贿赂那个什么劳工局调解委员会的，他这个没有钱吗？你那时候不是也认为他没有钱？他这个没有钱吗？对了，你觉得跟劳工局不够大声吗？为什么我今天没有提高劳工声音？我法庭有很大吗？刚才跟闹工声有很小声吗？为什么我那天那么小接个闹工声音，那么早天跟法庭会提不够闹工声音？而且我并没有过什么劳力工作，我这个只是，我昨天也只是，我今天连出门都没有出门，可以给我看电视前面看电视而已，顶多只有煮饭而已。我会最高这么大这个闹钟声音都听不到吗？我没有听到6点半的闹钟声音，大半夜还不敢砸门口吗？他们这个没钱吗？我录完了。